我把特斯拉欢喜 Model Y 的这条短片开头部分的音效重新搭配了一下，和原版呢是不一样的感觉，大家先对比听一下。好，我们先看原版的音乐和音效设计。The Model Y was already the best-selling car on the planet, and the all-new Model Y just got better. 这是我设计的音效。这次我想说的一个核心技巧就是短配乐和音乐之间的衔接。那我们想把短片做出高级感和节奏感，除了这些音效的设计以外呢，音乐的节奏是非常重要的。OK， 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每日一经。这个短片的音效设计的工程文件呢，我也会提供给购买了咱们音效课程和音效库的朋友，供大家去直接拿去学习啊，学起来就非常的方便。好，我们分析开头的这个画面是黑暗中闪了一道灯光，这种黑场突然显现出一个元素的，我们一般就用物室上升加重击这种音效就可以。好，我们看一下这个音效，物室加重击。其实它原版的也是这种上升加重击只不过我搭配的是另外一种风格的。然后顶子上的这个灯陆续亮起来，我搭配的是这种高科技机器人的这种声音效果，我们单独听一下。它后面还有这种后缀，所以说刚好迎合了它灯光陆续打开的这种效果。OK， 这就是前面一系列的音效设计。然后从这个灯光打开开始，这个地方呢就开始了我们要今天重点讲的这个短配乐这个地方我给它搭配了一个短配乐呢，是紧张鼓点。从这个灯光开始亮起的时候，紧张鼓点短配乐开始。那这三个音效在什么位置呢？物室加重击呢是在我们的 hit 打击里面有一个预告片重型打击，里面有一个物室加重击的音效。高科技机器人这个属于故障音效，在咱们的1号转场文件夹故障音效了，这个故障转场里面有一个高科技故障这里头。然后呢，紧张鼓点这种短配呢是在我们的短配乐音乐文件夹的14号紧张追逐里面有一个紧张鼓点我选了一个8号这种短配乐的鼓点音乐放在这个地方。所以说前面的音效设计的结构就是物室加重击加这种高科技的这种故障音，再加一个短配乐。好，第一部分结束之后呢，第二部分开始的时候是利用这种灯光的摇镜头。那这种灯光的摇镜头呢，我们一般就用这种物室音效就可以了。我这个地方给它选了一个水下的物室，上来然后下去，下去呢，我这个地方又配了一个 low fly， 就是低沉的飞行有别于前面的这个物室。然后车旋转的这个地方有个加速，加速这个地方呢，我们为了凸显它的力量感就给它配了这种快速金属的物室摩擦的这种声音。看到没？它就有那种金属感，摩擦的非常有力量的那种感觉。然后它这个地方呢又有一个旋转两个旋转呢我们不能配一样的音效，因为太挨得太近了，所以说这个地方配了一个波纹上升加玻璃重击。然后这个地方呢，它其实剪辑师做了一个这种灯光的这种效果作为转场素材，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就给它搭配了一个小故障的短的这种音效。转场过来了以后，车疾驰而过，那这个地方我们就用汽车急速驶过的音效。所以说这几个音效呢，我们把它搭配到一块儿就有了这一系列的这个地方。所以呢，这几个音效搭配在一块儿呢，就迎合了这几个素材又是摇镜头，就是旋转，然后又是故障，然后又是汽车急速驶过这么一个音效。我们一起整体听一下这第二部分。好，第二部分呢就是音乐开始，正片开始了。好，这个地方的音乐呢，我选了一首比较节奏鼓点比较强的音乐，从
它哪个地方开始的？你看，从这个故障转场素材开始，有别于前面的这个紧张古典的短配乐。所以说刚才我在开头也强调了，咱们一般做片子啊，不要一首音乐干到底啊，尽量用短配乐和音乐搭配，或者是把一首音乐切割开，中间利用这种素材加音效的形式，把节奏感就可以做出来。而这个地方呢，其实它是一个静态的展示，所以说有一个停止。如果说我们找不到音乐的断点的话，之前的每日镜也给大家讲过啊，这个地方搭配一个上升停止的音效，放在它的这个断点的地方，就是画面静止的地方啊，就可以直接把这个音乐直接断掉。要不然呢，如果没有这个音效的话，我们直接去停这个音乐的话啊，就会非常的突兀。看。那如果我们加一个上升音效给它搭配在一块儿，那这个地方音乐停的就会非常自然。或者是搭配一个这样的音效，上升重击也可以。OK， 这就是今天每日镜我想给大家讲的这个技巧，就是音乐把它打断，然后做出节奏感啊。除了这些音效的设计，我们把短配乐还有音乐也给它搭配好啊，就能把一部片子做出非常有节奏感、有质感的一个技巧。希望这期视频呢能够帮助到大家。OK， 我们下期见。